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们日常中会发现，好多人早上起来总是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是感觉吐不完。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特别的多的痰。那么其实这个痰呢是怎么来的呢？假如你是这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知识和认识，这个痰呢是湿聚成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一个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呢是怎样来的呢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痰是肺的问题。其实在中医里面认为，肺是出痰之气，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痰湿其实跟我们的脾有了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呢叫做运化水谷。脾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叫做运化水湿。所以我们平时脾虚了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会跟着下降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重湿聚，慢慢就变成痰，所以喉咙就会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，就知道了治疗这个痰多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健脾强胃，把这个脾呢给它运作起来，这样它的运化水湿功能才能够强健，这个水湿才会减少，痰也就没有啦。这是第一个方面。第二个方面呢，就是说这个痰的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是导致这个气堵在那里，这也是痰的一个特性。这个时候如果堵在那里之后呢，反过来就会影响这个痰湿更难的去除，所以就会说是气滞湿阻，它们是相互影响的，也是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除的原因。这时候就要用到健脾祛湿理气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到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标本根治。今天小安在这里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代茶饮，平时把它们煮一煮当做茶饮喝，这样就能起到一个又能健脾又能行气又能燥湿化痰的一个作用，把脾运化起来，湿症就会去掉啦。下面我们来看它的做法吧，做法也特别的简单，食材也比较简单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2克白术，白术能够很好的补脾健胃、燥湿利水、止汗安胎。中医认为脾为后天之本带，历代医学典籍和临床经验都证明，白术在健脾养胃、燥湿利水方面都具有不可代替的功效与作用，可谓是无白足，补脾胃，白术补中燥湿，止汗生津，最益脾经，大养胃气，降着湿而津饮食，生清阳而消水谷，强调了白术对脾胃的更好疗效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0克茯苓，茯苓具有利水渗湿、宁心健脾的作用，白术茯苓常常配合起来并用，白术可以把湿收起来后，茯苓就可以把这个湿从小便排出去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准备3克的陈皮，陈皮呢一定要选择5年以上的老陈皮。陈皮主要功效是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，以燥湿药性去除体内的痰邪。这里选的5年以上的陈皮呢，才会起到药用的价值。5年以上的更好。我这个陈皮呢是自己晾晒的，已经有4年的时间啦。我们把茯苓、白术清洗干净，放入养生壶里面，然后加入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我们开最大火开始焖煮，先把它们煮上30分钟的时间。这个时间呢，我们来处理一下陈皮。先把陈皮放入碗中，再加入滚开的热水烫一下。陈皮呢，晾晒的过程中呢，会沾到一些细菌、杂质、灰尘的，所以在使用之前呢，一定要多淘洗，洗干净。
加入热水更能洗干净表皮的灰尘杂质。洗干净以后呢，放入盘中备用。这会儿呢，30分钟已经到了，白术茯苓已经煮好了。我们把洗干净的陈皮也放进去，盖上盖子，再焖煮5-6分钟的时间。几分钟过后呢，我们这道代茶饮就煮好了。倒入杯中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喝啦。这道茶芳香理气、健脾、化痰燥湿。白术、茯苓和陈皮3者一起泡水，能够去除体内的湿气，健脾益气，调和肠胃，增强脾脏功能，补充脾气的功效。3者搭配到一起呢，效果会更加的明显。体内有痰湿、白痰的朋友们，可以经常的煮一煮来当代茶饮来喝。但阴虚火旺，比如说口苦、口干、舌红、苔黄的人呢，这个茶就不适合饮用啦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可以下方留言加1。感谢所有朋友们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养生视频与您分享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